长汉家族信贷基金百年传承。我在海外有房产，能在温哥华贷款吗？能。金鼎海外贷用海外房产贷出加币现金。大家好，今天是温哥华时间2月17日，欢迎收看本期的港文播报，我是 Cherry。 为了追求更好的生活，一对夫妇于2019年移民加拿大，家庭年收入14万加币，本来生活美滋滋，但是由于去年3月高位买了一套房后，噩梦便来了。根据 CBC 新闻报道，费尔南达·桑托斯和古斯塔沃·佩雷拉夫妇来自巴西。2019年，两人移民来到加拿大，住在安省伦敦。尽管两人都有不错的工作，桑托斯现在是伦敦一家建筑公司的高级估算师，佩雷拉是一名培训工程师，年薪合计为14万加币，税后到手每月8000加元，生活美滋滋。2022年3月，虽然两人都知道当地房价被严重高估，但是他们也有压力要成为一名业主。34岁的桑托斯说，每个人都对我们说，你应该尽快的买房，不管你喜不喜欢，只要购买并进入市场即可。因此他们以73万元的价格在伦敦东区买了一套三居室的房子，结果两夫妇发现这不是他们的梦想，房子汽车支出就占了7800加元，没钱吃饭了。这不是我们的梦想，桑托斯说，对我们来说这简直是一场噩梦。首先，自从这对夫妇买房以来，房价就大幅下跌，此外加拿大央行以8次加息以遏制通货膨胀。他们家的房贷利率目前为5.6%，每月还款额由2800元涨到了4400元，足足涨了1600。桑托斯说，央行只会提高利率，直到达到他们感到满意的程度，但他们没有考虑到所有受影响的人。这对夫妇每月支付500元偿还家庭装修费用所欠的债务，每月收入才8000，房子和汽车和杂七杂八的花费已经超过了7800，房贷占了近60%，吃饭都没钱了。当你全部收入的60%用于抵押贷款时，你几乎什么都没有，而且我们还得吃饭吧，桑托斯说。桑托斯和佩雷拉只能用他们的积蓄来购买超市食品等杂货，为了生活，两夫妇被迫要打2份工，周末也不能休息。在周末，两夫妇都为 Uber Eats 和 Instacart 开车送餐，希望能够赚一些外快，以减轻他们每月高昂的账单。目前桑托斯和佩里埃拉已经暂停了他们发展家庭的计划，暂时不敢要小孩了，因为休产假收入会更少，支出会更大。我们有未来几年的计划，但我现在不能休产假，他说，如果我休产假，我们就支付不了账单。景泰资产管理有限公司10年成功运作，实现8.24%和6.17%稳定年回报率。加拿大保安情报局警告，本国所有的民选议员都是敌对国家的干预目标。多名国会议员则表示，他们不知道如何识别外国干预。众议院程序委员会上周四就外国干预问题举行听证会，旨在调查有关北京企图干预2019年加拿大大选的指控。保安情报局官员作证称，该局正致力防范外国力量不当影响民选代表和公职候选人。保安情报局助理总监亨德森作证称，各级政府都容易成为外国干预者的目标，联邦、省和市所有候选人都是。他补充说，保安情报局必须教育所有国民，包括国会议员，让他们了解其面临来自外国干预者的潜在威胁。多名国会议员认同有关说法。新民主党国会议员布尼在会上称，坦白说，国会议员及其所属的政党可以采取哪些措施来保护自己，目前还不清楚。该为BC 省的国会议员更直接地询问保安情报局官员，究竟他和其工作人员应该注意什么或查问什么，才能避免外国影响。自由党国会议员奥康奈尔此前也表示，其同僚长期以来一直对如何识别干预行为而感到困惑。他指，国会议员几乎没有获取任何有关如何应对有关状况的简报或培训。该位多伦多地区国会议员在担任国家安全情报国委员会成员时，已通过最高的安全审查。保安情报局在1年前曾向媒体称，他就外国影响和干预的问题向一些国会议员和参议员提供简报。两名经常公开发表反华言论的国会议员确认曾接受类似的培训，但目前尚不清楚有多少民选官员曾获得该等简报。保安情报局情报评估总监费希尔在上周四作证时说，该局确实试图接触他们已知成为目标的人士，并一直接触更广泛的人群，让他们了解有关威胁。亨德森也提及去年公布的一份名为《外国
干预与你的通用指南，当中有一些模糊的建议，如通过意识到威胁和尽职调查来保护自身。该指南建议国会议员、学者和公务员在遭到恐吓、滋扰、胁迫或威胁时，应立即报警或呈报保安情报局，而该等威胁可能包括通过随意谈话被操纵以分享有价值的信息。保安情报局另一份文件名为《对加拿大民主进程的外国干预威胁》，建议政界人士避免跟陌生人分享个人信息，查问可疑的捐款，并留意经常要求私下见面的情况。前国家安全分析师、卡尔顿大学国际事务副教授卡文认为，保安情报局跟民选议员似乎彼此不了解，他指这是一个真正的挑战，而若保安情报局不了解国会议员的动机，而国会议员也不了解保安情报局的作用，就会出现两难困境。加拿大中央银行行长麦克莱姆周四表示，本国经济目前依然过热，劳工市场也过紧，并明确表示，假如通胀居高不下，央行会再度加息。联邦统计局此前的最新就业数字显示，上个月全国新增150,000个职位，失业率在创纪录的低位徘徊。麦克勒姆周四在众议院财政委员会作证时向国会议员称，经济需求过剩加上劳动力紧促都对物价构成了上行压力。央行已采取了一连串的行动，将基准利率上调至 4.5%， 即自2007年以来最高的水平，希望借此减缓经济增长和冷却通胀。麦克莱姆周四在发言时说，要令通胀率回落到2%，加息的影响需要在整个经济中发挥作用，并充分抑制开支，以使供应赶上。麦克莱姆指出，劳工市场需要放松，工资增长速度也必须放缓。尽管在过去一年工资一直快速增长，但依然落后于通胀。统计局的数据显示，一月份工资按年上涨4.5%。在央行上月示意将暂停加息后，麦克莱姆周四再次强调，若通胀居高不下，央行会考虑再次加息。他说，若通胀不降，没有回到2%预期目标的趋势，我们将做好充分的准备进一步加息。加拿大整体通胀已从去年六月的高峰值的8.1%回落到12月的6.3%。统计局将于下周二公布一月份的通胀数据。央行此前预计年通胀率会在2023年中期回落到3%左右，并在2024年达到2%的目标值。在季度货币政策报告公布后，央行行长和高级副行长按惯例会到参众两院委员会作证。温哥华女子沃尔什刚开开心心地生下了宝宝，却没想到意外的开支来了，房东通知她租金要上涨20%。CT News 报道，沃尔什说，房东最近通知他和他的另一半，因为他们的孩子出生了，他们的一居室租金将上涨，因为他们的租赁协议中提到，多住一个人可以增加20%的租金。我觉得这很不公平，20%的涨幅不合理，对于一个睡在我床上的婴儿来说，这太过分了。我们支付了1895元，所以增加20%就会变成2274元，增加了近400元，这是很糟糕的事。租户资源和咨询中心律师兼租户倡导者帕特森表示，他说立法者应该重新考虑对于租金的范围，否则这种计算的方法会让租客感到困扰。在我看来，这笔费用的目的是帮助支付房东可能因额外住户而产生的额外费用，因为单位里有另一人居住，使用洗碗机、洗衣设施等可能会产生额外的成本，但当我们谈论婴儿时，逻辑会有点崩溃。BC 省住房厅长卡伦表示，省府正在考虑在这方面做出改变，但没有详细说明如何进行。我们希望在这种情况下，房东明白这是一个孩子，而不是另一个人搬进来。我们知道这是一个挑战，但它不会经常发生。我们正在设法改变，但它需要一些工作和时间才能做到这一点。卡伦承认，任何潜在的变化对沃尔什没有帮助。沃尔什正在与住宅租赁处就增加的费用提出异议，同时也在寻找新的出租屋。但目前温哥华的房租奇贵无比。我和我的伴侣都在这里出生和长大，我们都是温哥华本地人。现在我们出生的城市已被高房价压垮了。好了，以上是本期港湾播报的全部内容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是 Cherry。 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，欢迎您点赞和转发我们的视频，我们下期节目再会。